国彩信息2018世界杯四分之一决赛，法国天赋超群，巴西攻守兼备，周五057世界杯乌拉圭 VS 法国。2018世界杯四分之一决赛，2018年7月6日2:0010时，天气22度，天晴。比赛地点夏诺夫哥罗德体育场。乌拉圭攻守均衡，卡瓦尼的独中两人帮助乌拉圭在八分之一决赛淘汰欧洲冠军葡萄牙， C 罗的世界杯征程就此提前结束。而在本周五晚，乌拉圭将在四分之一决赛对阵另一支夺冠热门法国。近十年期间，两队有过四次交手，乌拉圭一胜三平，保持不败。八年前的南非世界杯，乌拉圭曾在小组赛0-0战平法国，如今再战，乌拉圭心理层面想必会有一点点优势。本届这支乌拉圭攻守非常平衡，在被佩佩破门之前，乌拉圭各项赛事已经连续六场完成零封，与此同时打入11球，以及取得了6连胜，击败葡萄牙则将连胜扩大至7场。人员方面，卡瓦尼虽说在四分之一决赛伤退，但恢复进展喜人，只要他与苏亚雷斯能够联袂登场，乌拉圭就有叫板任何强队防线的本钱。法国天赋超群姆巴佩制造点球并梅开二度，格里兹曼罚入点球，帕尔德轰入世界波。在一场进攻大战过后，法国4-3淘汰了梅西领军的阿根廷。通过这场比赛，法国向全世界展示了天赋溢出到底有多恐怖。不少媒体甚至认为这是姆巴佩加冕新王的里程碑一战。迈过阿根廷这一关以后，法国将于本周五的四分之一决赛接受另一支南美劲旅乌拉圭的挑战。跟阿根廷相比，乌拉圭攻守水准皆更为出色，法国肯定会面临一场艰苦的攻坚战。不过法国的武器种类实在太过丰富，主帅德尚可以根据对手实力与打法随心所欲调配本队人员战法，而只要限制住了乌拉圭锋线双子星，法国晋级概率就会激增。竞彩推荐，本场比赛竞彩胜平负固定赔率为4-3.05-1.72，客队受到热捧，但客观而言，客队的优势不会如此明显，主队防守非常稳健，且拥有世界级锋线双星，具备击败任何球队的实力。而考虑到主队善守，本站预计不会出现大球。周五058世界杯巴西 VS 比利时，2018世界杯四分之一决赛，2018年7月7日2:00，天气23度，天晴。比赛地点喀山竞技场。巴西攻守兼备，巴西在八分之一决赛2-0完胜墨西哥，赛果看似轻松完胜，但事实上并非如此，巴西打得非常艰苦，而内马尔的一传一射最终主宰了比赛。本周六凌晨，巴西将在四分之一决赛对阵比利时。进入2018年以来，巴西各项赛事七次对阵欧洲球队取得了5-2的优异战绩，期间击败了德国、俄罗斯、克罗地亚、奥地利、塞尔维亚，战平瑞士与英格兰。如今对阵比利时，巴西胜面更大乃不争事实。蒂特的球队最强悍之处还不是进攻，而是防守。本届世界杯战罢四场，只是1-1战平了瑞士，另外三场均2-0完胜。而这四场比赛当中，巴西球门仅被对手射正五次，门将阿利松四场比赛只有三次扑救。这般出色的防守体系在淘汰赛阶段起到的作用无缝是决定性的。不过后腰卡塞米罗本站累计黄牌停赛，预计会由费尔南迪尼奥入替，而这个小变化应该不会产生太大影响。比利时欠团结，上半时场面占优却没能得分，一边后短短四分钟内连失两球，被逼至绝境的比利时上演了惊天逆转，维尔通亨、费莱尼、查德利相继破门，八分之一决赛3-2逆转击败日本，世界杯决赛圈上以此出现落后二球，并完成逆转的追溯至遥远的52年前。不过通过这场比赛却也暴露出比利时诸多问题，阿扎尔与德布劳内在比赛中多次斗嘴，卢卡库一屡屡抱怨队友传球欠准，只不过比利时最终用一场胜利掩盖了这些问题。
现如今即将面对巴西，如果比利时重心不能团结一致，90分钟过后必然打道回府。换而言之，若全队拧成一股绳，战力也绝不逊于巴西，攻击力甚至还要更胜一筹。竞彩推荐，本场比赛竞彩胜平负固定赔率为 1.85-3.12-3.35， 主队相对更被看好，这符合两队实力对比，而客队的不稳定因素更多，常规时间内击败主队恐需要一些运气，双方进行加时赛的可能性亦不算低。